台风夜的时候，还有一个桥段，就是在屏东的东港镇的这一个双元大桥。那么有一名28岁男子呢，是因为开车经过的时候，疑似遇到了断桥坠溪了。男子已经失联，那么2个礼拜就要临盆的妻子，伤心的食不下咽，因为迟迟盼不到警消的消息，因此家属心急如焚，到双元大桥找自己的丈夫。儿媳妇对着高频吸不断的哭喊，闻者心酸。如果没有家人搀扶，早就哭倒在地。因为儿子在台风天当晚疑似坠桥，至今音讯全无。9号凌晨，苏静怡上完班，与同事通完电话后就失联了。因为苏静怡上下班都必须行经双元大桥，家属怀疑可能是双元大桥断裂时，苏静怡连人带车坠入高平溪。他50分才去枫桥，中间有掉几台车下去，没有人知道，因为他们不愿意搜救，没有半个人在救我们，怎么办？我们的家属怎么办？我们只能一直等，然后没有人愿意来帮我们。苏静怡的妻子在2-3个礼拜就要临盆，却遇上先生疑似坠桥失联，让她难过的2天都食不下咽，一家人心急如焚，但警消却迟迟没有消息，他们只好到溪边哭喊寻找，家人不愿放弃任何希望，心中依旧期盼苏静怡能平安无事。中天新闻张春华、吴月芳，屏东报道。